如何让自己的内心变得强大？想要让自己内心变得强大，我们不妨看看身边那些强大的人都具备什么样的特质。不和他人比较，内心强大的人呀，只会把注意力放在自己身上，不会因为别人一时的运气和成功就怀疑自己正在做的事儿，更不会因为别人的一句话就对自己产生怀疑。不对他人呀有期待，别人呢能帮忙，他们礼貌的感谢；别人啊帮不到忙，他们啊也能接受，然后毫不沮丧的想办法解决自己的问题。所以呀，内心强大的人呢，也少了很多想不开的时间，人际关系啊简单又和谐了。第三点，不批判他人，不轻易去插手别人的事儿，忍得住啊也是内心强大的一种表现。只要啊这个人没有真正的去阻碍你，没有伤天害理，就呀不要管他。第四点，注重当下，执着于过去的人呢会对未来啊畏手畏脚，而啊太过于关注未来呢又会产生焦虑。所以啊，内心强大的人呢能学会过好当下，解决眼前的问题，做得好呢就奖励自己，做得不好呀就赶紧弥补过失，一秒都不用来后悔。这几点呀看起来很容易，但真正能做到还是有难度的。所以你觉得自己是个内心强大的人吗？